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，这是有民众坐台北客运到坐运的北门站，到这个行李舱提行李要来落车，但是驾驶疏忽，无发现行李舱还阁有人，就把这个舱门关起来。这民众赶紧以这个紧急的持手来化救人，但是拢无回应。继续来看这个报道。 去紧急的开关试几步，却拢无反应。乘客互关伫咧客运放行李箱仔会静静的空间内底，就急甲唔知影是要安怎才好。韩国的代志就发生伫北部，当事人坐台北客运伫咧坐运北门站挂行李时，因为驾驶无确认内底敢也阁有人，就将行李舱关起来，伊就安尼封锁伫咧内底。等到西门站，等到其他乘客来挂行李，伊才有法度出来。 掉伫内底5分钟，却拢无人来甲救，互伊这期这紧急的开关根本是真好看。都来进行宣导，在乘客不管是拿取、领取行李的时候，务必要去确认一下说，周遭的人车的一个状况。驾驶无确实等到乘客落车，就将舱门关起来。承包的这间客运公司出面回释咧，强调会阁加强教育，请驾驶一定要再三确认乘客状况。 是讲行李舱内底明明都有紧急的开关，是安怎乘客试了，却拢无反应？车内的行李箱的紧急按钮是正常的，只不过说，因为它发出来的一个声响是跟我们的安全门是同样的一个声音，所以驾驶在第一时间也疏忽掉了这一点，而去检查了一个安全门。因为驾驶的疏忽，无发现乘客封关伫咧行李舱内底，加在落尾乘客平安无安怎？ 是讲这个汉古代是袂当阁发生第二摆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